我做的是总爷国小校友的口述历史记录，那一方面是记录他们的校园生活，那一方面也是可以透过他们的记忆来了解糖厂，就是透过小朋友的眼光来看糖厂。所以我的创作形式，我是用国小故事国小作业簿的概念去呈现，所以我把他们的故事整理成故事集，总共有10篇，然后我保留了他们用第一人称的叙述方式，然后让每个人在看这个故事集的时候，就像校友们亲自说给你听一样。那另一方面，我是把他们的故事转化成童诗，然后搭配小朋友的图画，我觉得这样子或许可以更生动地传达他们的故事。小朋友的记忆是更生活化，然后是更可以让我们了解那个时代住在有点像眷村氛围的糖厂宿舍里面，那员工的生活，他们是怎么样的生活，那一面我觉得是还蛮有趣的。最吸引我的地方就是可以借由那些叙述者的叙述，去感受那个不同时代的故事。本来那些古老以前的事情对我来说都是一个历史，可是因为他们的分享，会让我觉得那个过去的事情不再遥远，而且也不是一个冷冰冰的历史，而是有了温度。台糖小学报道诞生，忘了，等一下，同学们相亲相爱。哦，同学们啊，奇怪，明明很熟的。对啊，记忆力超好的。台糖小学报道诞生，同学们相亲相爱，老师们乐于群英，20世纪的小朋友们，大家努力向前进，前进，前进，争取人类自由平等，迎接世界和平之声。